早上好，欢迎回到11月16号的百格晨报，我是敏和。上个月在知名的论坛网站爆出了大马史上最大宗的手机用户资料外泄，不过新闻曝光不久之后，很快的就失去了讨论热度，许多人没有真切的感受到资料外泄所带来的负面影响。结果今天的星报头版新闻就告诉大家，实际情况可能比你想的还要严重。因为手机用户资料外泄之后，分分钟成为了身份证被人盗用去注册其他的手机号码，而受害者还浑然不知。因此就有一名科技部落客 Kat Rosario 就创建了 sayaganahack.com 的网站，开放给任何人输入身份证号码，以便检查是否有在外泄的资料名单中，同时也会看到哪些个人资料被外泄出去了，以及是否有被人盗用去注册其他不认识的电话号码。如果发现被人盗用了，请即刻向相关的手机通讯公司和大马通讯及多媒体委员会举报。目前该委员会正在着手调查资料外泄事件，同时也促请民众提高警惕，因为不法集团掌握部分的个人资料后，会模仿银行等相关单位的作业程序，向受害人套取更多资料和信用卡号码等资料，因此民众向别人提供个资的时候必须提高警惕，千万不要轻易掉入不法集团的陷阱。马来报头版新闻报道，房地部长诺奥马指出，如果发现酒店禁止穆斯林员工戴头巾，地方的执法单位将会吊销酒店的执照。而昨天槟城豆干屋发生火灾，夺走4条人命的惨剧，火灾起因目前还在调查中，不过初步怀疑是电线短路导致失火。马华丹绒青年团团长林瑞木、中国籍妻子陈燕的父母今天凌晨3:30远从中国福建抵达槟城，哭断肠。换个焦点，油价连续5个星期调涨，最新公布的燃油顶价更是调涨了5仙到7仙。不仅民众喊苦，就连前首相敦马哈迪也在脸书发布逗趣的视频，狠狠调侃油价频频上涨一番。不过第二财长佐哈利就说，自政府落实油价自由浮动机制以来，油价一共是下降了12次和上涨了19次，12次下降的总额是74仙，而19次上涨的总额是75仙，所以算一算，油价只是涨了1仙，对人民的冲击不大。他还说，政府有拨出16亿作为汽油的津贴，目的就是为了补贴社会的特定阶层。接着有社会新闻，柔佛居銮一名32岁的承包商怀疑妻子红杏出墙，愤怒之下就暴打妻子，还把妻子的头发给剃光。受害女子事后就打电话向父亲哭诉，父亲在看到女儿被家暴的照片之后就马上报警。居銮的警区主任莫哈莫拉罕证实，涉案的男子已经被逮捕了，并且将会被扣留4天来驻查。而嫌犯的尿检也对毒品呈阳性反应，证实吸食冰毒。根据初步调查，嫌犯是因为怀疑妻子有外遇愤而施暴，导致妻子的脸部、头部和双手都淤青，头发也被剃光。目前警方将会援引蓄意伤人和家庭暴力法令来调查这起案件。最后，感谢您收看今天的百格晨报，我们再会。世界再美，也要有明亮的双眼去发掘。Good morning。